嘿哟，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我是阿 Wing 啊。今天这部影片呢，就是要跟各位观众交代一些事情，还有就是说出我自己我阿旺这个 YouTuber 的一些观点，再来的话就是跟大家交代一些我们以后的目标跟我们以后的一些趋向这样子。所以你们可以看到我身旁有两张椅子，我今天就是要来邀请两位人跟我一起来交代一些事情这样子。所以现在就请出这两位吧， Come on baby， Come on， Come on，快点快点进到来这个镜头前面。啊，你在叫我啊？你在叫我咩？不是应该是我咩？一定要坐这才可以讲咩，站这也可以的。大家好啊，我是明仔啊，大家好啊，我是 Charles AKA 大妈乐哥啊。相信各位观众也有在 follow 着我们最近发生的一些事情，所以今天我们就要来向大家交代我们到底是什么一回事，还有跟大家解释一下整件事情的来龙去脉。Yes。所以就在三月尾的时候，我就突然间想到一个 idea， 我就想要帮帮身旁这一位大马六哥，想要让他得到更多的曝光率，也恰好的遇到了愚人节，所以我就跟大伙们讨论一下怎样可以帮大马六哥让更多人去认识到他，所以我们就有开会研究了一下，就想说可以趁着这个愚人节把他这个大马六哥 YouTuber 的这个身份融入到这个愚人节里面，然后我们再起其中加盐加醋这样子来为他可以得到更多曝光率啦，就是我们的用心良苦这样子。但是整件事情一开始到他的影片为止都是非常好的， OK， 整件事情都是在我们的计划之中，就是当中就出了一些问题，导致到整个 plan 就有一点延长了，让我们的计划呢就有一点点改变了，那个方向其实讲真的啦是有一点歪掉了啦，是歪掉了，对。所以今天就是有这个影片要来跟大家交代清楚整件事情，我想要跟大家在这边道一个歉，因为这一整件事情其实就是我阿旺提出来，然后跟大伙们一起商量，其实有大部分的一些 idea 都是从我这边想出来的，所以我觉得我有必要在这边跟大家道个歉，所以各位观众朋友对不起。其实我们在四月一号之前，就是愚人节之前，我们就已经有一连串的计划，目的很简单，就是要帮这位大马六哥搬到荧幕前面，让更多的观众去认识到这位大马六哥。透过这次事件呢，也让很多人认识到大马六哥这个人啊，所以我觉得这个目标是达到了。然后接下来就要跟你们讲，其实我们所做出来的一切都是愚人节快乐，愚人节快乐。这个计划咧非常的用心良苦啦，老实讲，因为第一点我们受到了非常非常多的争议，那些讨论的点，再来的话也非常的想尽脑汁啦，跟大伙们目标只有一个，就是要帮这位大马六哥，就是其实大马六哥在我眼里啦，他是一位非常负责任的 YouTuber， 他所做的东西我都看到是非常的用心在做的，所以非常的希望大家可以看到这位大马六哥，所以就搞到了这一个愚人节影片。对，就是趁着愚人节，然后再加一点大马六哥的元素下去，然后就呈现这个愚人节的一个计划出来给大家。当然啦，当中一定是有一些谩骂啊，然后有一些讨论的点，我们也非常的了解，因为毕竟我们里面有做了一些无中生有的事情。OK， 接下来我就要跟大家来更深入的聊一聊，就是关于大马六哥这一号人物，为什么我们需要去帮他？因为其实我自己本身我经历过他现在所经历的一切，困难过来，我自己困难过来，因为我之前得到了好人，就主好人的一些 support 之下，他就借了我一台电脑，然后让我在 YouTube 这一方面可以有更好的发展，然后可以剪出更多影片给你们看。对，今天也是一样的，我想要成为另外一个
主好人，我想要帮助另外一位有 YouTuber 梦的一位朋友，何况是兄弟，我想要用我这一份力去可以帮助到他，没错，让更多人可以看到一样的东西。我也非常的感同身受啦，我是觉得一位 YouTuber 如果你做的东西没有让更多人看到的话，这个是一个非常非常可惜的一点。再来说他的影片对我来讲啦，在我的眼里算是非常用心非常努力的去制作出来的，包括他融入了他非常多的想法、跟一些他自己想要表达出来的一些意思，他都可以的都尽量放在影片里面。所以我觉得如果我是观众的话，我会非常珍惜这位 YouTuber。 再来咧，这一次计划其实讲真的是已经有一点偏差了啦，然后整件计划也已经不再是我们预期那样的顺利了。本来我们的计划都是很顺利的，非常顺利，但是中途就是出现了一些问题，导致到整个计划被拖长了，所以我们就是有一点措手不及啊，就有一点措手不及啊，就是事情都已经发生到这样子，导致有点以假乱真了。对对对，然后也有传来就是啊，粉丝们有跟我们讲，就是有出来一些 posting 啊，一些 article 啊，就是关系到这一次的事件，有在各大平台上面讨论这样子。所以我想要说的就是这一次计划是我的处理方式不当，我也要为各位观众们就是鞠个躬道个歉。所以现在各位观众朋友，对不起，就是跟大家道歉的原因就是让各位观众感受到以假乱真了，然后也让你们担心了，所以希望你们可以接受我这个道歉。对对对，真的是非常的对不起。所以说我这一次的处理方式真的是出现了非常大的问题，所以才会导致到非常多的观众朋友都已经开始在担心啊，已经相信了整件事情啊，我心里面是感到非常的不安，整件事情都是由我发起的，所以今天这个影片也当作是由我这一边给结束掉整件事件。Yes, 就希望大家已经清楚明白整件事到底是在发生什么事情这样子，希望大家都会接受我们的这个道歉啊，也会原谅我们啊。除此之外，我们还发现了一些事情，就是我们不足的地方啊，还有我们领悟到的东西啊，然后还有我们想到的一些事情，就是未来到底我们要走什么路。我发现就是很多人都会觉得我们好像只会拍 prank，但其实我不这样认为，其实我们还有很多其他的作品，可是并不给观众发现到。所以在此呢，我们会减少拍 prank 的题材，然后拍自己更想要拍的东西，就比如说可能开箱啊什么啊都可能会有啦，就希望大家喜欢看哦，这样子，然后就看阿旺他有什么计划。其实做 YouTuber 趋势对我们来讲是非常重要的。其实刚认识我们的观众们呢，都不知道其实我们在之前有拍过什么样类型的影片。老实的说啦，我们都有尝试过各种各样不同类型的影片，我们都会一直想要去探索不一样的题材啊，不一样的市场，这样子都会想要去抓到观众的心，就是想要知道观众到底喜欢看什么样的类型的影片，然后我们再去呈现什么样类型的影片给观众看。所以很显然的就是拍 prank video 是会比较吃香，就在前面一段日子，所以我们会不断的持续更新 prank video 啊，想尽各种各样的 prank 的方式来 prank 我们互相啊，这样子。由于我们这个 subhouse 里面的人数实在是太多了，我们也有去正视我们这些问题，就是因为我们太多人拍的类型都是偏向于 prank， 所以常年累积下来对观众们可能会有一些反感，然后也有一些不喜欢，就是一直看到同样的东西。所以呢，我们会好好的去思考，针对性的去面对我们这些问题，我们也会在未来的日子去尝试更多更多不一样的题材来给观众们观看，就是希望观众们喜欢我们的不只是我们做的东西，而是真心的喜欢我们这一个人，就是我们每一个人所带出来的东西都可以让你们爱上，这样子。所以非常的衷心跟大家说一声期待我们的改变，我们一定会有更多更好的一面带给大家。为什么要做影片？就是要让观众们认识到有我们的存在，对，就是我们分享我们自己给你们看，这个也是我们抱着最大的一个初衷啊。今天影片应该也是差不多了，是不是？还没有，但是你们是差不多了，你们可以滚了。哎，感谢啊，感谢阿弥陀。
刚才前面呢就讲到还有我自己的观点，未来的一些趋向跟未来的一些目标，所以也想要透过这个影片来跟大家讲。其实我阿旺这个 YouTuber 在开始的时候，我就抱着有一个初衷，就是我希望我可以让我的观众们看我的影片而欢笑，捧腹大笑。我希望可以透过我自己的 editing 技术去弄一些各种各样搞笑的画面来呈现给你们看。还有最重要的一点就是影片的点子啦，只要阿旺自己觉得这个点子可以有很好的效果，可以有很搞笑的一些画面浮现在我头脑，我就想要马上立刻的拍给你们看，去呈现那个效果给你们看。其实我阿旺做 YouTube 拍影片给大家看很简单的，就只有这两个字，开心，真的是只有开心这两个字。一些铁粉啊，有在关注着我的已经很久很久了的，就会看到我每一部影片啊都少不了笑，因为我是想着这个就是最真实的我，我也是想要分享给你们知道最真实的我就是一个这样子的样子。我最想要回到的一段日子就是回到去我们创立三条水这个时间，因为在那段时间我们的 idea 跟我们的相处方式可以说是每天每天都一直不断的在涌现的，所以我非常想要就是带回这三条水的一个形象来呈现回来给大家。因为不管从我们拍影片还是我们讲话我们沟通方式，我都觉得是一个笑点，给更多观众去认识到我们三条水所散发出来的那个味道。所以在接下来的日子我会更加的勇于去挑战各种各样的类型的影片，当然啦也是要有我自己有兴趣范围之内的一些 content 我就会去尝试去拍。再来我会想更多 idea 去跟三条水一起去呈现出来给你们看，就是阿元还有小明，所以希望大家可以站在原地看着我们改变，我们一定会做到更好。也谢谢看完这部影片的你们，看到这里的你们。最后最后想要跟你们讲一声，没有你们的关注，没有你们的支持，我们就不会有今天，所以也想要借着这一次机会让各位可以更期待我们有新的一面来让大家去支持。我想要讲我爱你们所有人，我爱 Ivan， 我爱小明，我爱大马六哥，我爱梁胜，我爱 Benny， 我爱 Anson， 就是在我 YouTube 这一段路所出现的每一位啦，我都想要跟你们讲一声感谢。还有我女朋友，还有 Findy， 还有尤明，谢谢你们陪伴在我的影片里面，跟我擦出一些火花这样子。这个也是为什么我会一直笑着来讲的一个原因，因为想回去就是觉得是一份非常美好的一段 memory。OK， 肉麻的话就不要讲太多了啦，接下来就看我们好好的表演啦。所以今天这个影片就到这边了啦。我们下个影片再见，各位观众，加油，拿来！放在我的光点当中，头脑开始发懵，我的超能力提醒我，有些事情马上发生过，我还有工作要开会，路边开拍，因为他偶才来看，工资和人在我手里。